家好，我们是几个人？我是咪咪，我是阿莹。在影片开始前，记得按赞、订阅，并且帮我看完全程广告，我们会感谢您。今天我们来到了哪边呢？阿莹，我们来到了王品集团在台中发起的第一间韩式料理店，叫初瓦。韩式料理要来尝试一下这边的一些道地料理会是怎样的口味？等下里面有什么内容呢？我们再介绍给大家喽。这边我有气泡水跟那个冷水都自行使用。你来到初瓦，他会问你要不要围兜兜，有这个围兜兜，这样子的话，你等下在吃烤肉的时候啊，就比较不容易会有脏东西溅到自己身上，会保护自己的衣服，可以隔绝一点味道了。接下来 ，mini 要先品尝这一道沙拉，嘿哟，笨棒牛，笨棒牛，对，哇，上面有很多紫菜呢，然后加上你这道生菜沙拉，韩国香油好香啊。它是做凉拌的，对，它有加入韩国的香油之外，它有加入这个紫菜丝，然后这个，它的这个酱汁把这个整个牛肉鲜甜味带出来。这是圈粉海鲜煎饼，好，我吃看看那个海鲜煎饼，味道如何？整体来说还可以啊，但是它那个粉浆味有点重。要蘸一下它的酱汁，吸附这个酱汁之后，应该就会变得比较好吃吧？嗯。这味道有点像台湾吃那种萝卜糕那种蘸那个味道，就这样。嗯，这个是韩国有名的炸鸡，它有原味跟蒜味的。嗯，它炸鸡好吃哎。如果你在韩国吃炸鸡，吃到很腻啊，一定要吃来一颗这个萝卜。在韩国，你只要去买炸鸡，他都会附这个萝卜给你。为什么？因为那样可以让你去油解腻。吃完炸鸡再吃一块这个萝卜，这样搭配就对了。韩国鱼板，不多里面有的韩国鱼板。吃韩国拉面一定要发出声音。韩国拉面，这是他们拉面，其实他们会这样哦，然后这样，韩国年糕，部队锅里面的牛肉片，要要便当，我要先把这个算紫菜吧，倒进去便当盒里面。他不是说酌量吗？你怎么全加了？然后再把它盖起来。盖起来，然后呢？一定要盖紧啊！然后摇一摇。我先打开看看。应该没有成功。很好，一定很强壮。我觉得我们用拌的好了，那个蛋都快被你摇出来了。这个便当好像被车撞了。大家用手拌，把它拌匀就好了。那你先吃一下那个便当的口感如何？好，这东西加了蛮多的胡萝卜啊、青菜啊，吃起来像那个韩式泡菜烧肉卷。我们现在要开始来剪肉肉，准备要来吃肉肉。再加一块芝麻菇菇底好了，然后再一块猪肉，然后。想要再来一点便当，它在口感上应该会比较丰富一点。然后把它卷起来。当当当当，这个就是韩国的芝麻叶，mini 一样呢，会是这样子。
用它去沾酱，因为这个叶子本身呢、啊，它没有任何的酱料，所以 mini 就会这样。然后因为我的嘴巴比较小，所以就这样一口肉，小小的一个就好了，再加一点点好菜，就这样包起来，就这么小口，这样子，然后就这样一口菜。那芝麻叶的香气好香哦，好好吃哦，太好吃了。今天首次出啊，初体验，好饱、哦，真的超饱的。有些有几道菜，我觉得还 OK 啦，而且是那个爆浆熔岩，我觉得还不错。爆浆熔岩蒸蛋，然后炸鸡，我觉得口味不错。啊，那个 BBQ 炸鸡吧。是的，好啦，如果你们喜欢我们这几个企划的话，然后记得帮我们按赞订阅，下次见，拜拜。